定要有夢想嘅，而你有呢個夢想，你就自然會向呢件事靠攏。但如果你冇一個夢想過，你就可能只係一個迷途嘅小羔羊。必須有一樣嘢係你想要嘅，你憧憬嘅。我覺得呢個我嘅信念。大家好，我係5號梁樂希。我由細到大都有一個夢想，就是我要成為澳門代表，而因為這個吸引力法則就會向這個目標前進。所以終有一天，哇，我原來成為了國際小姐了，是澳門區代表了。我在澳門搭飛機過去日本參賽，在飛機上我已經在哭了，化準妝的眼淚流下來。我太激動了，覺得我現在好像是不是已經圓夢了。究竟是贏了才叫圓夢呢，還是去了就叫圓夢呢？這個問題都是一個想了很久的問題。在參加國際小姐的時候，其實我和我的團隊是主力希望供一個獎項的，叫做 Miss Photogenic， 一個最上鏡小姐。我們經營了一段很長的時間，真的信心滿滿的，所以在舞台上叉著腰等攞獎。跟住人家就宣布啦，宣布就話Miss Photogenic is， 跟住但係唔係我，結果冇 Macau 呢個名字出現，亦都冇盞燈照到我。在嗰一刻，這個世界是靜的，就會覺得 wing 好誇張嗰種電影的感覺 wing 咁，係好唔開心嘅，真的很不開心。但是在那一刻我就意識到原來自己努力是不夠的。那個比賽是直播，那我在直播的舞台上最後是揮手，大家都衝埋拜，我就走了鏡頭，我就鞠了躬，我是鞠給我團隊看的。16歲的我是很幸運的，戰無不勝啦，戰無不勝誇張咗。嗰次參加了大概三幾個比賽，都是關於 model 比賽，咁好慶幸啦，咁都有啲大小嘅獎項，咁所以就一直以嚟積積累累就變成咗我好驚輸，就覺得死啦！我咁多名銜喺身，輸咗點算啊？但係比起嗰陣時候咧，我係好樂觀嘅。相比起而家嘅呢種壓力，我都覺得其實當初嘅憧憬係我應該要保留嘅嘢。有時候唔使咁計較得失。因為你去了得到的一定是多過沒去的，你將來後悔一定後悔自己沒有做，而不是後悔自己做了的嘛。我自己是一個挺擅長去處理自己情緒的人，重點是要學會讚美自己，去向好的方面去看。其實我性格都挺像我媽咪的，她屬於一個很細心的人，她會想了很多很多會可能發生的事情，然後都做好準備。我媽咪同時是一個很大愛的人，她令到我可能會更加喜歡幫人，我都很不看人家受苦，我都很想幫助他們。澳門小姐變得有幸得到友誼小姐這個獎，很大程度是因為我媽咪的影響。我覺得國華戲院對於我們甚至對於澳門人來說都是一個特別有情懷的地方，因為這個地方是一個舞台，一個特別實在的舞台。我都是上過一次這個舞台，其實我上過一次的，我就覺得戲院劇場對我來說是一個很特別的事情，因為我自己是去很多不同的舞台上面都走過，我就覺得很珍惜在上面的時間。所以今天就希望在一個劇院舞台那裡採訪，就希望這個是一個舞台，是我自己一個舞台的意思來的。